为医者必当先具佛心，先医己心，而后医人。养生找小易，健康又如意。小易教大家每天10个养生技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健康1分钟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易。很多人都以为咳嗽就一定不好，但其实咳嗽也是我们人体的一种保护性的反射作用。痰也是经过我们的咳嗽而排出去的。当然了，痰的类型有很多种，比较常见的有白痰、黄痰、血痰和黑痰。其实痰是一种提示，很多人在咳痰的时候会有咳不出痰的体验。那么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排痰的方法，就是先打开我们的云门穴，再按我们的天突穴，就可以帮助你把痰排出去了。云门穴在哪儿呢？位于我们的锁骨下方的三角形的这个凹陷处，这就是我们的云门穴。找到穴位以后呢，我们先顺时针按揉100次，然后再逆时针的按揉100次，左右的云门穴我们都要做到。然后呢，再按压我们的天突穴。天突穴在哪？在我们的颈部正前正中线上，胸骨上窝中央，就在这里。找到穴位以后，我们用拇指点按，先按住5秒钟，松开，再按，重复50次。注意按的时候是向胸骨的方向按压，不是向后按压，是向胸骨的向下按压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